起床。昨天晚上最低温度大概3度吧，感觉两层被子还是有点冷。今天外面天气还挺好的，非常适合徒步。兄弟们，现在准备收拾东西跑路了。今天准备一路向西，走那个国道。昨天买这双鞋太磨脚了，已经把脚后跟那里磨破皮了，我去，痛死我了。这里是富士康最远的一个宿舍了吧？绕过这里之后往西走，随便找一家吃吧。到新镇世界了。从这里就可以出港区，兄弟们，前面可以勉强看得出是一个城市吗？在路上走了半天，终于发现比较繁华的地方了。我去，首尔，这里有好多黑色小人啊，每个的姿势都不一样，黑不溜秋的。哎呀，这个应该是在卖蘑菇的小姑娘吧，应该是。这个应该学历挺高的，这个头上戴了个博士帽。我刚才查了一下，这个地方叫孟庄。现在时间也不早了，要不就在这地方找个地方露营吧。小朋友，快来玩呀！你会开车吗？我来帮你开吧。我去，开的比我牛掰多了。兄弟们，不行啊，地方找不到露营地，只能出去了。一会儿买点馒头啥的，出去露营吧。这孟庄也太有实力了，这盖的都像葡萄酒庄园一样。找到露营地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地方晚上应该会非常冷。帐篷搭完了，出来走走，反正也挺无聊的。到网吧了，人真多啊！新人优惠1块钱1个小时，太划算了。只能买1个小时，不过也值了。这个配置怎么样，兄弟们？看一下，跑了118万分啊，感觉确实挺牛掰的。地下城启动。看一下今天能不能达到钻石。打了5把，输了5把，彻底废了。8点钟了，下机。兄弟们，回到这个挂壁帐篷了，非常暖和，太舒服了。把这几个馒头吃了就睡觉。今天太阳挺大的，非常好，东西都收拾好了，兄弟们，现在就出发。这个加油站边上好大一个葫芦啊，已经差不多走了5公里，前面终于看到高楼了。路过一个桥，叫什么潮河大桥，下面是一群小羊在喝水。哎呀，这啥呀？哦，我靠！算了算了，走吧。路过个垃圾站，真想把这废铜烂铁全卖了，太累了。郑州市第44高级中学，都是国家的栋梁，不好好学习，只能像我这样推车。
前面那个路标是华南城，啊，距离我们出发的地方有了10公里左右了。现在是下午5点，准备找个露营地。太好了，这里有个小吃一条街，一会儿买点东西，买瓶挂啤水。啊，原来这里是机电职业学院啊，怪不得这么多人。这条路太堵了，天快黑了，得赶快找露营地啊。走到这个郑州的富人区了，我去，这全是别墅，路边还有人在烧烤，天已经完全黑了，这下完蛋了。终于找到露营地了，太不容易了，在路边上一个树林里面，兄弟们太不容易了。今天光找露营地就多走了4、5公里，腿都快跑断了。买了一个8块钱的超大鸡腿，炸鸡腿，还有一个肉夹馍，必须狠狠的补充营养。这个鸡腿比一整只鸡还大，兄弟们，要不然我也不会买了。先尝一口吧。我去，这大学附近的这个就是划算呀，太值了。看一下这分量。这本来只要7块的，但是我加了一个饼，8块钱。我靠！尝一下这个饼，兄弟们还是走国道比较好一点。但是我们今天走到一半的时候，就上面写一个高速，就不敢走了，只能走这个市区。没想到找个露营地都这么难。可惜现在离那个大学太远了，不然明天还可以去买。8块钱一个，这么多肉，兄弟们太值了。狠狠补充蛋白质就完了。怪不得都想考大学，大学生活太好了。兄弟们，还有个肉夹馍。不过这肉夹馍性价比有点低啊，那个老板娘非要说，哎呀，进来看看，进来看看，结果不好意思买了一个，也挺好吃，不过跟那炸鸡比还是没法比，这里面满满的都是肉，太爽了。兄弟们，突然想起来了，这还不能吃完了，明天早上还能吃一顿当早饭吧。好的，兄弟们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拜拜。